误会，误会，女侠，果然凶狠，竟然敢当众刺杀朝廷命官，在下佩服。这种包扎方式果然也甚是符合我对侠义之士的认知。女侠，我看你受伤了，你也就别出去跑了，在这小院先躲一阵吧。这个小院是我兄弟买来躲自家老婆的，现在已经被我征用了，你就先在这儿住着吧。我不是坏人啊，你看我没有恶意，我和那个宋宪也不是一伙的，你又刺杀宋宪，那敌人的敌人，咱们就是朋友了。女侠，我跟你说这么半天话，你怎么着你也得理理我吧？你别再是个哑巴吧？哎呦，怎么了怎么了？爱奇艺 Two Black 系列版，我的地档的在。